跟人待家的猫是不是你？错没错？下回这么干不？排成我家门口老头那是不是你？错没错？下回吓唬人家不？滚！你滚吧！当猫的主人长得很帅的话，他的猫就会一直盯着他看。你给我转回来！你看飞机那个啥大米啊，把它弄走。哎呀，飞了！快，大米！哇，漂亮！0.1秒就被击落，快弄出去吧。等一下，这不好吃，直接放了。就是晚上不睡觉，然后那个影响他人休息，这样犯法吗？沟通啊！哎呀，沟通不了，这听不懂人话似的呀啊！对，你直接拘留他吧，抓走吧啊！有件事想跟大家澄清一下啊，我拍的只是段子，猫是听不懂人话的，是不是思源？思源，姐。大咪啊，大咪，过来，坐这里。趁着宝宝们都睡着了，来看看有没有老鼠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带宝宝都够辛苦了，你看困难，别看了，去在这睡会吧。这份黄毛，这它，妈妈森你这啊。哎呦！